小猫缓缓靠近女尸的头部，仔细地闻了闻，接着张开深渊巨口，对着尸体喷出了积攒千年的口气。下一秒，女尸的瞳孔骤然收缩，她竟奇迹般的复活。女孩困惑地环顾四周，只觉得整个世界都变得不同。地上爬过一只蜘蛛，那沙沙声音清晰可见，连腿上的细毛都看得一清二楚。为何感官变得如此敏锐？女孩惊恐万分，不由自主地猫爬了几步，随后勉强用双腿站立，蹑手蹑脚地走回公寓，望着2楼的窗户，她不假思索，直接纵身一跃，轻盈地跳上阳台，从玻璃中看到自己明明的面孔，那样子既熟悉又陌生。突然，她挥拳击碎玻璃，敏捷地钻入屋内，怎料就在身后，那只神秘的猫正注视着她。隔天早上，女孩被电话声吵醒，看到窗口满地的碎玻璃，她死活想不起发生了什么。就在一脸震惊时，那只猫再次出现，似乎想跟她说话。女孩一把抓住小猫，按照项圈里的地址将它送回了家去。主人十分惊喜，表示她是第一个被猫带回来的人。屋内10只猫齐刷刷盯着女孩，主人说他送回的是只稀有的埃及猫，身上拥有神奇的力量。可女孩并不相信，回家后她的行为越来越怪异，狼吞虎咽的连吃好几罐猫粮，接个电话也不能老实待着，非得到处的上蹿下跳，仿佛有用不完的精力。为了弄清最近发生的诡异事情，她上网查找资料，却惊讶地发现好几个点击中都出现了埃及猫的身影。难道这一切都跟那只猫有关？为解开疑惑，女孩再次来到猫主人家中。这次大姐开门见山说：“你其实已经死了，是埃及猫赋予了你新的生命，同时也赋予了你猫的能力。”说话间，大姐出其不意，一把将她推下2楼。女孩尽本能的用手撑住地板，人类怎么可能做得到？这下女孩不得不信。之后，大姐呈上一副古老面具，恭喜女孩成为猫女，从此她将拥有超人的能力。